本周是中国影星高云翔和另一中国籍男子王晶涉嫌去年三月在悉尼香格里拉酒店强奸某华裔女子一案的第三周庭审。高云翔到庭时显得神情轻松。11日在这位因法律原因不得透露姓名的女子的丈夫结束作证后，另有一名曾为女子工作的女证人以及一位曾与该剧组共事的外籍电影人作证。第一位证人是案发后于3月17日早上为女子进行检查的医生。先由检察官对他进行问话，法庭聆析。虽然女子向医生讲述事件经过时称自己的阴道和口腔都遭侵犯，但医生检查口腔时没有发现不正常，但在女子的左膝盖后面处有淤青，左腿有些痕迹，右腿有些红色和紫色的痕迹。当检察官问医生是否检查过女子的脖子时，医生表示自己检查了，但没有发现异常，也没看到有伤。法庭灵犀，医生当时见到女子显得很难过的样子，当时女子处于生理期的第五天，拒绝了阴道检查的要求，但医生不记得她拒绝的理由是什么了。法庭灵犀，女子事后曾吃过避孕药，但医生表示记不清是谁给了她服药的建议。王晶的律师对医生进行盘问时询问服用避孕药是否是此类事件的例行处理程序，医生表示肯定。当王晶的律师追问，但是在本案里没有阴道插入对吗，医生回答女子是这样说的。